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最近天气一冷一热，很多孩子一着凉就感冒，有的人还咳嗽。大家都知道咳嗽是比较不好的，有的人认为咳嗽吃些药就好了。其实大家都知道，药多多少少对身体都是有影响的。我家孩子从小体质就比较弱，每次感冒之后咳嗽都会好几个月才能好，又不忍心让孩子吃太多的药，所以每次咳嗽都非常让人头疼。一次跟一个妈妈聊天的时候，她介绍了我一个食疗方，说这个方法可以当茶饮用，平时多喝可以止咳化痰，对于咳嗽效果非常好。我也是抱着试试的心态给孩子煮了喝，才喝一次他的咳嗽就好了，而且做法也是特别的简单。如果您正在受咳嗽的困扰，那么不妨来试试这个方法，效果真的立竿见影。首先我们来准备一个罗汉果，这种罗汉果在我们的生活中是很常见的一种水果，其性凉味甘，含有丰富的营养元素，包括大量的维生素 C、 果糖以及葡萄糖，也有多种蛋白质和脂类。罗汉果它是一种药食同源的食物，其性质寒凉，可以入肺，具有很好的润肺作用，能够缓解肺热和喉咙干涩的问题，具有清喉利阴的作用，还可以消炎止咳。很多治疗咽喉炎的药物当中都添加了罗汉果成分。如果患有慢性咽炎，坚持用罗汉果泡水喝，有助于症状改善。特别是天气转冷，很多人容易感冒，我们可以用罗汉果泡水喝，可以很好的预防流行性感冒。罗汉果泡水不仅可以作为饮料饮用，口感好，而且还能够起到预防和治疗的效果，并且因为罗汉果当中含有的糖分属于单糖，所以不光不会对糖尿病人的病情造成不良影响，还会对糖尿病起到一定的辅助治疗效果。罗汉果我们先把它表面的灰尘清洗干净，然后掰开，这样煮制它的营养物质更容易释放出来。接着再准备10克的陈皮，陈皮也就是橘子皮，只不过是将橘子皮经过加工放置1年以上才能够称为陈皮，而且陈皮是越陈越好。陈皮可以用来泡茶，也可以用来煲汤，食用方法多种多样。陈皮具有非常好的消炎作用，平时如果喉咙干痒引起的喉咙发炎，用陈皮加上一些金银花泡水喝，可以有效的帮助快速消除炎症，缓解发炎症状。用陈皮煲汤还可以消除油腻，有利于消化吸收，还有助于活血养气，有助于化痰，对于肺炎以及常见的金黄色葡萄球菌感染都有一定的治疗作用。在临床上常用于理气，具有非常好的理气健脾、燥湿化痰。它可以用于脾气虚或者是痰浊引起的咳嗽，比如常见的咳嗽、白莲痰、痰多，都可以用陈皮泡水喝，能够顺利让痰液咳出来。接着再准备15克的百合，百合它是属于一种滋补品，很适合养肺养胃，对于慢性咳嗽、肺结核、口腔溃疡等疾病都非常的有益，含有丰富的微量元素、矿物质，具有补气养血、润肺利阴的作用，对于缓解咳嗽效果非常好，能够起到很好的滋阴润肺的作用，可以改善肺热上火引起的咳嗽痰多。它能够补肺阴清肺热，还有一定的止咳祛痰的效果。另外对于阴虚有热所致的虚烦、惊悸、失眠、多梦、精神恍惚，都能起到养阴清心、宁心安神的作用。再来准备1小块生姜，生姜清洗干净表面的泥土，再用小刀把外面这层
姜皮去除，因为生姜皮它是属于凉性的，生姜肉是属于温性的，所以用来止咳化痰的话，一定要把生姜皮去除。生姜性质温热，味辛，有温中止呕的作用，可以治疗脾胃虚寒、痰湿引起的脾胃功能不和，改善胃胀、胃痛、食欲不振、恶心、呕吐。生姜还具有温肺、止咳、解表散寒的作用，对于肺寒咳嗽、咳痰以及风寒感冒有特效。尤其是在轻症初期，我们使用生姜效果是比较好的。如果咳嗽时间比较长的话，病情比较重，单用生姜效果可能不太好。但是生姜可以放在复方中治疗作用，常用的很多方剂里面都会有生姜的身影。生姜去皮后，我们直接把它切成薄片，切得越薄越好。接着再准备5克的枸杞。咳嗽感冒的时候，适当的食用一些枸杞，有益于身体健康。因为枸杞中含有丰富的营养成分，适当的食用可以补充人体所需要的营养物质，有助于增强体质，促进疾病恢复。接下来我们用清水先把陈皮、百合和枸杞清洗干净，然后直接捞出放入锅中，把罗汉果也一起加进来，姜片也加进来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用大火煮开，转小火煮上20分钟的时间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对我来说可以让我高兴的睡不着觉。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大家啦！时间到后，我们用漏勺把里面的汤渣捞除干净，只需要喝里面的水就可以啦。像这样一道非常好喝的止咳、化痰、润肺茶就煮好啦。这款茶可以帮助我们清热、解毒、祛痰、止咳、补脾、益气，对身体有非常多的益处，尤其是久咳不愈、咳嗽、痰多、支气管炎这些疾病人群都可以去煮来喝。平时我们多喝还可以预防感冒。对于嗓子经常干、感觉说话说不出、上火，都可以去煮来喝。这道茶建议大家趁热喝，效果会更好。如果你或家人正在被咳嗽折磨，吃了药也不见好转的话，我们可以试试这个方法，真的会让你立竿见影的。喝完嗓子立马就舒服，咳嗽就停止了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